你好，欢迎回到心智探索之路。你有没有听过一种说法，人的情绪其实会影响天气？如果你第一次听到，可能会觉得有一点夸张，甚至有一点不太合理。但如果我们把这句话慢慢放在心里，去感受一下，它其实不是在说你今天难过，明天就会下雨，而是指向一件更深的事情。我们的内在状态其实一直在参与这个世界的形成。在赛斯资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观点，它不是在告诉你你可以控制外在，而是在提醒你从来就不是旁观者。你的感受、你的信念、你的内在状态，一直都在影响你所经验的世界。但这个影响不是单一个人直接去改变气候，而是我们每一个人的状态会一起形成一种看不见的场。那个场就是我们共同的现实。我们很习惯把情绪分成好或坏，开心是好的，焦虑是不好的。但在赛斯的观点里，情绪比较像是一种讯号，它在告诉你，你现在的内在正在相信什么。如果你长期觉得不安，有时候不是因为外在真的很危险，而是你的内在有一个很深的信念，在说这个世界不安全。而这样的信念不只是影响你一个人，当很多人长期都处在类似的状态，那种集体的紧绷会慢慢累积，然后在某些时候以各种形式表现出来。如果我们把气候看成一种很大的系统，那它不只是物理现象。在赛斯的观点里，它同时也包含了人类集体意识的状态。当整个群体长期处在压力、分离、恐惧，这些没有被理解的情绪，它不会消失，它会存在，并且寻找出口。所以，不是某一个人让天气改变，而是整体的内在状态会反映在外在的世界。这里有一个很关键的地方，当你听到这些内容，很容易会变成一种压力，好像我是不是应该一直保持正面，不然我会影响世界。但其实不是这样，你不需要变得完美，也不需要控制自己的情绪。
真正重要的是，你有没有愿意诚实地去感受自己。当你难过的时候，允许难过；当你累的时候，承认自己累了。这种不再对抗自己的状态，反而会让内在慢慢回到平衡。而当越来越多的人开始这样对待自己，那个集体的场就会开始改变。所以也许重点从来不是去改变世界，而是慢慢地回到自己。当你开始愿意好好对待自己的感受，你其实已经在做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不是因为你要影响什么，而是因为你开始与自己一致。而这样的状态会自然地扩散出去，安静地，但真实地影响着这个世界。你不需要改变世界，只需要慢慢回到自己。谢谢您的聆听，我们下次见。